哥，不嗨呀、啊？你这干嘛做手术呢？你说你过个生日，也不陪你爸妈一起过。过生日跟谁过不重要，今天最重要的就是跟我哥出来 happy。哥，你看看，这放眼望去这么多美女，就没有一个入你眼的呀？到到到！我还有呢，我还有呢，别给我倒了，全干了，全干了。啊，我喝不了了。哪儿呢？我怎么看不见呀、啊？怎么看的？这不全都是吗？我给你找找啊。哎，哥哥哥，你看这个腿，这得有一米二吧？这腿可不可以？骨盆前倾，脊柱曲度增加，穿高跟鞋穿多了，挂骨科吧。那你看那个，小方根儿，浓妆都遮不住的黑眼圈，应该长期熬夜，神经内科。那个怎么样？这位女士的毛病就更多了。建议全身体检一下。好，好，好，那你喝点酒行了吧？那你这喝的什么呀？乌春抹金，再喝点太酒精吧。明天还要值班，喝不了酒。哎呀，你不是很久不做手术？哥，你说你这种状态得持续到什么时候啊？要不你试试？试试试试酒精，电话不接啊？喂，又怎么了？我在外边呢。干杯！庆祝三三回国。哎，算算算，你还是别喝酒了，你喝冰红茶吧。晚上还得回家呢，我可不想因为我引起一场家庭矛盾。林老师太可怕了，到时候把我拎回去一顿教育啊！这什么意思呀？笑笑家风严谨，他爸爸林老师干了20年高中教导主任，那为人比较严厉，对，比较严厉。哈，我就是那个鸡仔，我爸就扇我。给这些猴看，哎，我就属于那些猴。哎，不提他了，不提他了。总之就没有他这样当爸爸的。老林，你先别着急，这不才10点多吗？说不准一会儿就回来了啊。那你怎么解释他手机关机啊？啊，没电了呗，这还不你就惯着他吧。你们母女俩真是狼狈为奸，沆瀣一气。哎，你别说孩子带着我啊。林志孝是不是说过萧山又回国了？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林老师不能管我一辈子，从现在开始就是我林志孝的独立日。干，哎，舍命陪君子了，喝吧，干了，全干，干干了。果然在一起鬼混呢，等着啊。哎，你干嘛呀、啊、你老林，你不能喝就别喝了。我当然能喝，没问题。干嘛呢？还没喝完，养金鱼呢。你好，买单。走，穿一下。老扎了。哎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来走，好好走，好好走路。林老师跟林女士，他们凭什么看不起我？他们为什么看不起我？他们只会骗我，他们不支持我的梦想，对吧？这关键是，他们总是把他们的想法
加在我的身上，可是我并不喜欢那样，我就是一个不被爱的小女孩。没事没事，他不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啊！乖乖，我知道你，我爱你，伺候好了。我发誓，李女士，林老师，我再不想见到他们，尤其是林老师，我不要见到他。好，说不见就不见，你说不见就不见。真的？啊，我是喝多了还产生了幻觉，好像看见林老师了。那是不是林老师啊？真是林老师！哎，刚刚不是还说爱我的吗？找顾霄是吧？他出去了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他出去了。我知道，我就是单纯的跟你打一声招呼。你好，大哥。特别的晕，我有点走不动了，能不能借我在这儿待几分钟？待几分钟就可以了，谢谢。如果你脑子晕的话，我觉得你是体内缺乏解酒酶。嗯，我建议你去医院挂一个号，好好的检查一下。好好好好，没问题没问题，我明天一早就去挂号。打扰了，你忙你的，不用管我。借我衣服用几分钟就好。不是你到底谁啊？我是谁不重要。衣服给我。哎，你干嘛呀？你能不能先别说话，安静一会儿。衣服给我。你借我一下，能死啊？我。哎，你别扯啊！衣服坏了。给我。哎，你这么使劲干什么呀？保安。哎，行了，你这个人。这。林之霄，林之霄，林之霄，干什么你？我什么都没干。他谁啊？李娇的男朋友？不是。是。什么不三不四的人，当着你爸的面还不承认？他就是我男朋友，就是我男朋友。该来的时候不来，你该管我的时候不管我，你现在来管我了，我告诉你，管不着。真是无法无天了，把手放下！你放，快把手放下！就像什么样子？干嘛？我先说清楚，我不是他的男朋友，您是他父亲对吧？把他带回家好好管教。年纪轻轻就在酒吧里面胡搅蛮缠，喝得烂醉，一看就是个缺少管教的。麻烦你赶紧把他带回家，不要给别人添麻烦。你说谁是缺少管教啊？我女儿怎么样要你来评论？你刚才在干什么呢？你是要占她便宜吗？我怎么不是正经人了？你才不是正经人吧？你看到年轻女孩喝醉了想图谋不轨，你才是不正经的。没错，不正经，不正经，不正经，说的就是你。我告诉你，这种恶劣行径，林志霄，我这才走一会儿，这世界就变了，怎么还占姑娘便宜图谋不轨啊？不是，人家把你骂成那样，你到底对人女孩干嘛了呀？不该问就不要问，总之以后不要带我来这种地方了。不是，这种地方他哎呀，走。
笑笑，笑笑，你回去给我打电话，打电话。消化病学中心林建国，来吃。这是什么呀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他怎么了？他，哎，没事没事，我还有事得赶紧出去。你赶紧吃，吃完了记得收拾一下啊。护士，我是来给林建国看这个报告的，找高医生。哦，高医生现在正在忙，等一下他好了我叫你。哦，好，没问题。那个，我想去一下洗手间，怎么走啊？洗手间在那边。哦，谢谢啊。嗯，好，我现在过来。干什么呢？谁让你随便翻东西的？没干什么呀，我数字时代信息备份拍一下我的这个检查报告。又是你？我们好像是第一次见面。嗯，拜拜。干嘛呀，医生大哥？我问你在干什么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拍一下我的检查报告啊。撒谎啊！正常人的心率是每分钟70到80下，而你现在的心率已经每分钟130下了。林建国，男，55岁。你这样是侵犯病人的隐私，你知不知道？不是，医生大哥，您误会了。这个林建国吧，他是我爸，我只想拍一下这个病历，看看我爸怎么了。就来这一手。真的真的，哎，你先放开我行吗？不是，你先放开我呀！来保卫科吗？保卫科干嘛呀？消化病学中心，这里有个非常可疑的人物，你们现在马上过来。我也可疑人，我说了。对，就现在马上过来。他开玩笑的。对不起啊。顾医生，27床紧急情况。笑笑，怎么了？林老师，你怎么才来？都快疼死了。哎，你办入院了吗？办了办了。那病房呢？那间。啊，这间。赶紧进病房吧。这可赶快蹲着。这间。慢点慢点啊。来，爸爸扶着，爸爸扶着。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啊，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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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在医院里面有医生啊，不会的。哎呀，躺下。林老师。医生呢？医生在哪儿？我去叫医生，你陪着他，你别走啊！赶紧去！林老师，我有什么事儿吧？我还这么年轻。不会的，笑笑啊，放心吧，爸爸在这儿呢，你不用怕的啊。好。你要疼得厉害，就抓住爸爸的手。好的。好吧，你坚强一点啊。我坚强。想想爸爸小时候跟你讲过的英雄人物的故事啊，挺住，好吧？好的。乖啊。你妈怎么还不回来呢？我到门口看一眼就回来了。哎，不行，我现在非常的脆弱，我真面离不开人呀。爸爸不走，爸爸不走远。哎呀，好疼呀！哎，小小乖啊，我马上回来。你哎，我一会儿。哎，医生，正好，我女儿急性阑尾炎，她疼得很厉害，你帮忙看一下吧。不用着急，我真的很疼啊，医生。你忙你的，不用管我。借我衣服用几分钟就好。不是你到底谁啊？我是傅仲彪，没错，不正经。
人检测出来就是你。正常人的心率是每分钟70到80下，而你现在的心率已经每分钟130下了。喂，保卫科吗？有一个非常可疑的人物，请你们现在立刻过来。是急性阑尾炎是吧？不着急啊，我检查一下。把手放开。疼吗？嗯，疼啊。疼疼。阑尾炎不是应该在这儿吗？不是吗？疼吗？也疼，就是这一片都很疼啊，医生。这问题可大了。是的。嗯，我得立马给你手术才行。手术不必了吧，医生？你们这是不是有点仓促啊？不检查就直接手术啊？是啊，医生，这个要慎重，手术有危险吧？病患家属放心啊，任何手术都会有风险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会尽量把这手术风险降到最低的。哎，医生，我觉得经过您刚才那么一检查吧，我这个肚子啊现在好像没有那么疼了，我觉得不用做手术了吧？我见过太多像你这样的病人了，都以为急性阑尾炎不是什么大问题。越拖越严重，拖到后面酿成大错了。小薇，哎，通知手术室立刻准备手术。好的，顾医生。稍等啊。等一下，我的腿突然好了，我好了，真的。啊？林老师，我没事了。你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装的，我其实根本就没事儿。那谁让您不来吗？我也没有办法，只好出此下策。林之孝，您。人性妄为，你不知道我会担心吗？你不知道这是医院吗？医院禁止喧哗。哦，好的，对不起，医生。既然没有病的话，就出去吧。我没病，他真的有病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他需要住院检查。不好意思啊，医生，我们不是故意闹的，我们就是看那床暂时没有人，所以就借用了几分钟。14床的病人术后麻醉观察，随时可能被推回来。你们这样占用他人床位是违反医院规定的，知不知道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走了。笑笑，手续办完了，咱们去找那个顾医生吧。戏演砸了。你们跟我去一趟办公室。是你啊。你小子